飞升国际羽球馆。把小戴小天留在台中打国际赛。台中市议员张耀宗、立委张廖万坚联合体育界、羽毛球界人士，2022年11月14号上午10点，特别在台中市大墩11街竞选总部，召开把小戴小天留在台中打国际赛的联署活动记者会，希望能够在台中市新建一座羽毛球专用比赛场馆，让喜欢体育赛事跟羽球运动的台中市民众未来能够有一个国际级的羽球馆。那现在新国球就是羽球，那这些运动人口政府应该给更大的关心，更大关心。那刚才我们特别强调45座的一个私人的运动那个羽球馆，但是呢要找到好的时段、好的地点，或者要找到一个合法的一个羽球馆，真的非常的不容易哈。张耀宗议员说，全台湾有300万个羽球运动人口，台中市也超过20万。虽然目前台中市有45个大大小小的羽球馆，但是仍然不够使用，所以他才会联手立委张廖万坚，跟许多热心公益的人士，一起向中央跟地方争取预算，希望能够利用闲置的学校用地，打造一座国际比赛标准的羽球馆。所以如果台中能够盖一个专属的国际羽球馆，那将来啊，台湾的公开赛一定是在台中比赛，所以小天跟小戴就有可能啊来台中来比赛。不过动作要快，效率也要快哦。如果再拖完，他们都退休了。台湾有小戴小天的奥运选手，但是张耀宗说到现在台湾却还没有一座像样的羽球馆，他会敦促市政府跟中央机关尽快完成新盖羽球场的工作，满足民众的需要，为羽球运动尽心尽力。除了提高羽球水准，也要促进台中市民的身心健康。记者陈文旭、萧朝全台中报道。